今天又来查漏电了，给大家看个有趣的现象。欢迎收看北京超级电工，今天又是查很困难的灯线路漏电跳闸。灯线路的单匹的空开不跳闸，直接把总闸弄跳闸了。因为老是跳总闸，业主就把零线和火线对调了一下，这样安安稳稳的用了3个多月。最近北京下大雨比较多，零线火线对调都没有用了，怎么都合不上闸了。现在整个一层的灯都不亮了，我们来查一下是什么情况。表没问题零线100到头，到0了都。火线也一样。零线、火线都是100到头，严重漏电啊！关于摇表100伏档位会不会击穿灯，在这里统一做个回复，我认为是击穿不了的。100伏是没事，我之前试过哈，100伏它怎么摆到中间走这个位置。如果说你500伏肯定能击穿了，但是它不会对地，它是零火之间击穿，它不是对地击穿，因为大部分的灯是没有地线的。您这边就是最近发没发现什么灯出现过问题？就是什么灯什么闪烁呀，或者是什么，比如说摁着不亮或者怎么样的？没有。这一户业主家全是筒灯，不只是客厅，卧室也都是筒灯，那该怎么查呢？难道要全部拆下来吗？我们先用串联灯泡法试试看看能不能查到漏电。我串联了一个声光报警器，然后用毫安前行表卡一下电流，测一下出线端电压，电流19毫安，出线端电压20伏。20，真的有电吗？有，这不是那个20伏吗？就是火线有。这是火线。零线，这边没有零线，开关控制的永远是火线。电流卡不到，必须卡主线上才行，又全是吊顶，这可怎么办呢？没办法，这只能全部开关都卸了，然后用线路故障检测仪试试。来吧，大炮一响，黄金万两。自己做了一根地线，这个黄色的是自己做的地线，去外面了。打有问题的火线，自己单独拉了一根地线。为什么要自己单独拉一根地线呢？就是为了减少打坏其他用电器的风险。很快就听到了声音，我们去看看。拿大宝剑确定一下大体的位置。再用内窥镜看一下线管里什么情况。因为它之前是调换过之后就是那个把零线现在是零线也跳闸，火线也跳闸，我们找到了那个故障点。家里面全都是这个筒灯比较难测，这筒灯现在是都亮了。这个卧室的话也是筒灯，也都亮了。是从这个位置出去的一个线，去了那个阳台，是正门，从这个小卧室的阳台的位置去了这个卧室的，去了正门那个位置。最后发现了这个位置到那边有漏电的，因为它这个顶子重新做过，它这个位置有错位，在这个位置有错位，这里有一个水印和这个水印中间这边是被水浸过，正好线路在这里，所以说呢这一块线路出问题了，所以说从小卧室到这个位置这一段线路出问题了。现在的话是把小卧室的那个电给它插掉了，插掉之后这一段先没有电，等专业的
木工、油工来重新走一段线就好了。